好，我叫江雅文，我是玛丽萍中文学校一年级的学生。今天我要朗诵一篇课文，名叫《十个小朋友》。十个小朋友，你有，我有，大家都有。十个小朋友，五个在左，五个在右，十个小朋友只会做事，不会开口。下面我要跟大家讲一个故事，名叫《叶公好龙》。很久以前，有一个人叫叶子高，他总是向别人吹嘘他如何喜欢龙。他的衣服上画着龙，酒具上刻着龙，家里家外的装饰也是龙，天上的灯笼知道了很感动，决定满足他的愿望。可是叶子高看到降落在家里的灯笼，惊恐万飞，扭头就跑。谢谢大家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